你呢，家里就剩个儿子谢强，还在监狱里边，根本你别炫耀了啊！不要提谢强，你知道我不吃菌子，你还给我们家送菌子啊？你是疯了吗你？好了，走，不吃菌子，为什么？你说这阿贵婶子嘴上真是没个把门的哈，她自己说什么自己记不清啊。那宝平婶也没少说呀，动不动就是别学那个谢强啊，偷东西蹲监狱。是啊，她每次说完以后我都说她，人凤仪心里多不舒服啊，对吧？哎呀，他们心里的反面教材，不就只有谢强吗？但是吧，我觉得凤仪也有一定的问题。阿贵婶给她送菌子，她不吃还生气。你不吃那是你的事儿，对吧？人家给你送那是好心好意呀。这个阿贵婶，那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知道凤仪之前有个女儿对吧？那我能不知道吗？不是说前些年她跟外村的同学上山去摘野樱桃，不小心掉沟里了。是去摘野樱桃。但阿云摔下去啊，是因为他看到那里有菌子，他想去摘，结果那天下雨，土给泡松了，人摔下去了。而村里人啊，只知道是去摘野樱桃，没人知道是摘菌子。是一起去的同学告诉凤仪家里人，说他想摘点菌子拿去卖，补贴家用。但是阿贵婶跟凤仪那么好，她不知道这事儿啊？凤仪要强，那他不说，那其他人怎么知道啊？那你怎么知道的？谢强跟我说的呀。哦，对，跟谢强是发小。你把那个包子盛出来，我弄粥。服了哈。外面啊，晚上凉，你们就在屋子里好好待着。这2天好好休息啊，养养胃。妈妈，肚子还疼不疼了？好多了。谢谢你们麻烦你们了。哎呦，你别这么说啊，适当的互相麻烦才是朋友呢。一点麻烦都不添，那是陌生人，是吧？我回来了，有我的饭吗？有，我给你拿碗去啊。来，坐。哎呀，我都快饿得胃穿孔了，中午就吃了一点饼干，简直是见了鬼了。店里人手不够的时候啊，客人反而更多。今天店里客人多啊，来了一群美院的学生写生，说熊姨阿奶的衣服好看，非要拉着她当模特，花了整整1个下午。小春没在店里。我去仓库顶的楚楚的班，彩云阿奶带着楚楚去下关给她阿妈过生日去了。彩云阿奶都多大岁数了？他妈还活着呢。啊，96岁了，每天打牌，只要能赢几块钱啊，高兴得不得了，还给彩云阿奶买零食呢。我跟你们讲哈，彩云阿奶虽然已经70岁了，但是她上边呢有3个哥哥，她可是他们家最受宠的小女儿。到现在，这些哥哥们只要有什么好吃的，还让家里孩子给彩云阿奶送过来。这太幸福了吧！70岁了还有妈妈和哥哥们疼。对啊，凤仪就经常说嘛，彩云阿奶是她见过的人里头命最好的。她要是有彩云阿奶命1半好，每天烧香磕头，阿弥陀佛了。凤仪命不好她的命是太不好。话不能这么说，这人啊，不活到最后一刻，就不能下这样的定论。凤仪和昌叔呢，年纪也不大，谢强马上也出来了，好日子还在后头呢。出来，他儿子进去了。是这样啊，他儿子谢强，跟大哥还有冠军哥他们都是发小。高中毕业以后呢，
没考上大学，然后凤仪让他复读呢，他也没听。后来就在一个单位找了一个临时工的工作，帮人家看仓库。当时呢，他就认识了一帮社会上的闲散人员，每天就是喝酒、惹事儿、称兄道弟。这帮人呢，知道谢强在仓库里面工作嘛，就撺掇他一起去偷仓库里头的钢筋啊，还有电缆，然后拿出去当废品卖了。我记得当时应该是卖了几万块钱吧，但其实那是几十万的东西。偷了1年多，才被发现的。哇，这也太愚蠢了吧！就是误入歧途了。当时他们说，要是还钱的话呢，就可以减刑。然后凤仪啊、昌叔就在村里头挨家挨户的借钱，人情债欠了一大堆。现在老两口这几年省吃俭用的，恨不得24个小时都不闲着。不光在田里头去种过树，农闲的时候呢，还要编筐、扎扫帚，挺不容易的。不说这些了，好好吃饭啊，小心消化不良。这包子不错。我调的馅，阿奶包的。我得多吃一点，明天他们还要来写生。我也好了，明天去店里。你不用去，你就好好休息就可以了。我没事儿，大麦比较严重。幸亏我昨天把那3000字写完才发作的。写稿比命还重要啊！只要活着，就得更新。我怎么这么累呀？吃不下。来，先吃饭。好。哎呀，真有点饿了。那个灶台棚顶啊，不修不行啊，这不落土了吗？那也等收了梅子以后再说吧。吃的时候看自己。我们的约定，好吃的东西，好玩的事儿，喜欢的人随缘吧。什么意思啊？无言的水滴，悄悄的阴雨渐入了眼睛。世界像一座安静的岛屿，鱼肚白升起，悄然无声息。等海鸟轻轻声唤起涟漪，等一缕阳光透过这湖面照进我心里，等有风的时候把帆扬起。云朵的倒影，月色的缺影，漫天的繁星，迷失的脚步也慢慢被抚平。四季的光阴，我看见划破长夜的流星，风吹起的时候